好，欢迎大家收看由 DT 大数据梦工厂推出的大数据 IMF 传奇行动绝密课程面试系列的第140课。那今天我们继续去谈数据倾斜的解决方案。我们是谈一个大家既熟悉又陌生的并行度的使用来解决数据倾斜的问题。我们会分成两部分，第一部分就是基本的关于并行度的使用，怎么去解决数据倾斜。那第二点呢，是相对比较高级一点的。大家其实都知道，关于这个数据倾斜，它的一个基本的表现就是某一个任务占据的数据量特别多，那导致内存无法装载这个数据，或者说执行特别的缓慢。如果我们能够改变并行度的话，例如说把并行度变大，那这个时候我们往往也会对数据倾斜的问题有所改善。我觉得大家最能够直接想到的改变并行度的方式是什么呢？我们可以打开这个 Spark 的源码。在 Spark 源码中有很多shuffle操作是吧？例如说 group， 分享一下桌面。有很多shuffle操作，例如说 group by key，reduce by key 等等。我们就随便看一个吧。2.0这个版本我们是千呼万唤。好，我们找一下 RDD。我这个地方源代码是 1.6.1 啊，你自己看的话，你也可以去看1.6.1，你可以看 1.6.2。OK， 2.0原先说4月下旬了，后来是5月，然后呢，他们官方大会上说是6月、7月，现在7月9号。我们可以随便看一个方法吧。我们要找 reduce by key， 这边能不能找到？这边找不到是吧？因为这边的操作都不是 key value 类型的。我们到这个 pair RDD function 中去找。这个是通过隐式转换过来的。我们 reduce by key 的时候是操作 key value pairs。好，大家可以看到这边 reduce by key 有3个存在的方法。那第一个存在的方法中，这个有 partitioner， 后面也有一个函数。那第二个是首先有一个表示具体怎么进行 reduce 操作，然后这个有个整数，第二个参数是个整数。
第3点就是很简单的，那我们直接看这最简单的，因为这是大家最熟悉的。好，那这边就有 partitioner， 这 partitioner 是传递的，这边是 default partitioner。那我们去看一下 reduce by key。这边你要想改变并行度的话，你可以自定义一个 partitioner， 你可以自定义。它会采用默认的方式，因为默认并行度，假设说并行度是1000的话，那我们这边操作轴下发之后的并行度也是1000，对吧？除非说你们有1000个 K 啊。那大家看一下这边，正好下面我们有这个方法一个是改变它的 partitioner， 去改变它的关于并行度的内容。那另外一个，在这边有 number partitions， 这个 number partitions 这个是直接传进并行度的数字当然它这边采用的哈希 partitioner 这个也再次验证了我们刚才的说法。我们刚才的说法就是你可以自定义一个 partitioner 来改变它并行度，但这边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传入一个数字。OK， 那大家想一下，就是改变并行度为什么能够缓解数据倾斜的问题？其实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事情，是吧？我们打开我们的这个 Excel， 如果改变了并行度的话，我觉得大家都应该知道，改变并行度的话，那每个任务拥有的数据量不一样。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假设原先由于某个 K 倾斜了，它导致个 task 数据特别多，那我们增大这个并行度，这个 task 这个不是某个 K 一个 task 可能有很多 K。注意，我要重复一下，这个是一个 task 有很多 K 的情况，它的数据量特别多。好，数据倾斜。这个我们就随便写一下吧。这个很简单改变并行度之所以能够改善数据倾斜的原因在于，如果某个 task 有100个 K， 且数据量特别大，就极有可能导致 OOM 或者任务运行特别缓慢。
此时如果把并行度变大，则可以分解该 task 的数据量。例如，把原本该 task 的100个 K 分解给10个 task， 这样就可以减少每个 task 数据量。OK， 从而有可能解决 OOM 和任务慢的问题。好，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这边谢标说数据量小了，任务面量大机制压力变小。是的。OK， 好，这个是基本的运算。我们写一下说明吧。并用并行度解决数据倾斜的基本应用。例如 reduce by K。好这是我们在这边说的基础性的应用。那有没有同学想出改变这个并行度，能够改善或者说解决我们数据倾斜的其他的办法？因为这个基本的应用大家都很熟悉我就不说太多。这个补充一下，对于 reduce， 当然你也可以 group by K 之类的。reduce by K， 我们就以 reduce by K 为例吧，因为这个大家用的比较多。而言，你可以传入并行度的参数，也可以自定义 partition 2。王猛这边说增加 executor， 这个是改资源。改资源这个可以OK， 增加 executor。好，大家想想还有没有其他的一些想法？这些东西我觉得很多方法大家都应该可以想到。除了这一点呢，
你如果是一个应用程序开发者，性能优化方面的问题将是你能力的基本上是最高表现了。你是一个应用程序开发者的话，你想一下，你开发一款程序，不断的版本升级迭代，就是解除 bug、调优性能的过程。你说其他业务功能的实现，这些东西你都开发出了一个版本，你觉得你还在意再加几个功能或者减几个功能吗？不在意，对吧？我有一个朋友在开发微信当然是安卓端的，其实是我的一个学生他在开发微信弄了好几年了。他就跟我说，他说就是实际上在开发应用程序的时候，你这边包括大数据方面都是这样。过去几年他们做的最多的就解 bug， 解用户使用过程遇到的 bug， 不响应等等，还有就是不断的优化性能。好大家看看有没有其他的一些使用。这增加 executor， 这是改变资源，改变计算资源。不过你这个增加 executor 的角度，如果从我们数据倾斜的角度来看，这个并不能直接去解决因为你的数据倾斜从仅仅数据倾斜的角度来看，并不能够直接去解决数据倾斜的问题。但是你增加 executor 有好处是吧？但是也有好处，是同时可以并发运行更多的 task。好处是同时可以并发运行更多的 task。 OK， 好这个是它的好处。这个同时并这结果是加快运行速度，结果是可能加快了。好，那大家想想魏光这边说，那每个 executor 内存是不是变小了？这个看你的资源的情况。对反正这个凡事皆有利弊就是你可以考虑这方面的内容。假如你的这个集群就是让你去使用的话，你增加 executor， 那每个 executor 内存变小了。对这个是双刃剑。对，根据实际情况去做。好大家还有没有其他的想法？你要主动的去想这些想法一定是你想出来的。其实即使是 Spark 官方的这个开发团队框架开发人员，他也不一定能够想出这些想法。就改变并行度。Partitioner 这个我们已经说过了，还有分片数我们也已经说过了。官方的人当然很厉害了，这个厉害是因为他掌握了天道，我说是技术界的天道。
那我们这个是只从性能优化的角度去考虑啊，那这个需要你实际在使用的过程中被逼无奈啊，你会想出一些办法。这个怎么说呢？这个不是说官方的人不好，官方的人构造了最原始、最天然的东西，你怎么组合这些技术？它不可能一个一个都给你组合起来。好，我提一种想法，大家看一下。因为我们的整个思路，我们这节课是说这个并行度的初级使用和高级使用。那什么叫高级呢？假设我们进行 reduce by k 吧，我这边先把这个想法写给大家。高级，这个思路是什么样的？假设说我们有倾斜的这个 k 啊，假设说有很多其实很多和一个差不多，有倾斜的 k，我们给所有的 k 加上一个什么呢？加上一个随机数。所有的 k 加上随机数，然后进行 reduce by k 操作。如果我们把这个所有的 k， 就是我们有数据倾斜的话，我们把所有的 k 都加上例如说100以内的随机数吧，无所谓了，你说5以内的随机数也可以啊，或者10以内的随机数，然后进行 reduce by k 操作的话，这结果跟原先想象中的结果是不是一样的？这个不一样，对吧？我们先把这个原理说清楚。此时同一个 k， 此时同一个 k 会有不同的随机数前缀。在进行 reduce by k 操作的时候，原来的一个非常大的倾斜的 k 就分而治之，变成若干个更小的 k。 大家想一想是不是这样？这是不是改变了它的并行呢？改变了它的并行度，对吧？这个是从内容的角度，我们刚才那个是直接 partitioner 和这个配置的角度，这个是从它内容的角度。不过
事实，结果和原来不一样，对不对啊？怎么办？OK， 云龙这边说了是吧？进行 map 操作。进行 map 操作，这个 map 操作的目的是把随机数前缀去掉。去掉之后怎么做呢？大家想一下，去掉之后是不是然后再次进行 reduce by key 操作？当然，如果你很无聊，可以再次做随机 key 随机数前缀，就随机数前缀的随机数前缀啊，对吧？这边有人说把这个随机数调大，就开始的时候把随机数调大，这个也可以啊。一个是水平方向，一个是垂直方向，对吧？我把这个地方加个括号吧。好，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原本倾斜的 K 通过分而治之的方案分散开来，最后又进行了全局聚合。对，这个也就所谓的迭代优化了。好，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就是我们前面谈了几种对数据倾斜的这个解决方式，那就从简单的角度讲，就前面谈几种相对比较复杂一点嘛。那我们这边其实还是通过改变并行度啊，在这里的本质还是通过改变并行度去解决数据倾斜的问题。OK， 我们画一张图吧。这图怎么说呢？数据
谁能够给我一批数据啊？就是我们进行 reduce by k，reduce by k 会有很多不同的 k。我们还论这个一开头。好，这边是这样的一部分数据。我们现在是聚焦于数据本身啊，这个我不是只是两个 RDD 啊，我是指数据不同的 K 啊，21、2，好吧，这不同的 K 的部分，因为它会在不同的 partition。这边我们是指一个 RDD 的不同的 partition， 然后我们这个地方操作思路是加上一个随机数，这个加一个随机数的话，好，我们把它考一下，其实这个可以放大一点。好，这边加上随机数，我们要一个什么随机数前缀呢？这边还是1吧，这个21、31 ，OK， 这边1、21、31啊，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哦，我这边只是随便论几个，然后转过来我们就 reduce by k 是吧？那这边 reduce by k 的时候，reduce by k， 我们假设的操作是这个操作，我们说一个算子吧，就累加算了。好，那我们这边的情况，1的情况还是1、21的情况就变成4了。
然后这个31的情况呢，就变成6了。啊，这边还有个1、2啊。1、2，这个变成1。哦，这样不太对是吧？哦，这是从结果层面。我上面说这有2个分片的话，reduce by k 产生的结果是不是也有2个分片啊？这个数据有点太少了是吧？哦，不过大家知道这个意思就行了。数据有点太少了啊，不过没关系啊。数据少的时候，正好可以很好的去看一下你的这个逻辑思维的能力啊。这个中间的操作大家要知道，这个是 reduce by k 的操作。这个 reduce by k 的话 ，reduce by k，OK，这边就有2个部分。我们先这样去设计啊。大家想一下，这有没有问题啊？这个没有问题是吧？发生 reduce by k 操作。OK，reduce by k。那其实我们从倾斜 k 的角度讲，这个应该是1，它是倾斜的。我们这样去做的话，加上一个随机数前缀，有没有改善这个情况？其实改善了这个情况，对吧？好，那下面我们再进行这 map 操作。OK，map 之后，这边就变成1，就把前缀都去掉。好，这边是一个 map 操作。那这边也是一个 map 操作。然后我们再次进行 reduce by k，OK，再次进行我看一下这个是2是吧？这是1621。
那其实大家想一下，如果没有我们前面这个步骤的话，它进行 reduce by key 的时候，这边是不是把这个1112131213都放在一个 task 中啊？21放在一个 task 中，对吧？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但是我们现在经过了一个 map 操作 ，map 我们在这边做一个说明啊 ，map 加上随机数前缀。那这个时候的 map 操作是去掉随机数前缀，前缀去掉随机数前缀。好这个其实我们已经看见效果了，因为你如果没有这个东西的话，你进行操作的话，你可以想象到这边的这个 task 可能就1112131213把它论进来，对吧？这边就是21 ，OK。但是我们现在我们不是这样的，我们把数据分的其实还是相对比较均匀的。这操作之后，它有一部分，它也有一部分，是吧？那去掉之后，我们再次进行一次 reduce by key， 这就减少了，是吧 ？reduce by key 的时候，这边就这个 key 出现了3次。那我们原先的时候呢，1、2、3、4、5次，对吧？我觉得大家应该能够理解这个内容啊。我把这些都考一下。刚才把它reduce by key。好，那在这个时候，在这边1146，那就11了。在这边就是21，对吧？好，这 reduce by key， 你这最后输出一般会输出2个文件。
output file 1。好 ，output file 2。这个是对它基于内容改变并行度的高级式嘛，而且这种方式很有效，很有效果。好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啊？这边掉了一根线。大家可以听见我的声音吗？应该可以听见是吧？这个应该没有问题对吧？那其实如果从写代码的角度讲，这个也很容易啊。加随机数，这个大家都会加嘛？你进行个 map 操作 ，OK， 例如说你用一个50以内的随机数 ，OK， 那然后就进行 reduce。我们这个应该有问题啊 ，reduce by k， 这个 map 是去掉随机数，加上随机数。我们这个中间有个步骤掉了。这有一个很重要的这就是我们说的，例如说11开头的，它怎么会没了？21吧，这个是21。那如果是以11开头的话，这个是1，那21开头呢？这边就是4，那这个是31。31的话，这个是6是吧？还有这边还有一个12。好，这边就是 reduce 操作，然后这边再次进行个 map 操作，不知道刚才为什么把它们掉了。reduce by k。好，这个就是它基本的实现。我觉得这个代码大家都应该会写啊，去掉你这边去掉随机数，就进行 map 操作嘛，然后最后再次进行 reduce by k， 就会产生文件。那明哥这边说，这种方法只对聚合类
操作有效，对校验操作不实。确实是这样。我觉得这个补充还是很有必要的，因为我们这边和这边我们考虑的 partition 啊，并行的 partition 级别的是吧？随机数也不能调太大，要不然没效果。随机数调太大的话，我们想一下，随机数如果调的太大，这个太大其实会数据看上去太分散啊。这个你只能根据你实际的数据去调整，你自己去测试了。写程序就是这样，你一定是不断的去调的一个过程啊。写所有程序，不论你是搞硬件的开发，还是嵌入式开发，还是智能端的开发，还是桌面开发、server 端开发、数据库开发，还是大数据，还是云计算开发，都是这样。那不可能说立即给你一个你直接可以拿过去润的东西啊，好吧？我觉得这个代码大家应该自己都很清楚。我在开头的时候说到一点，就是我们现在的 Spark 2.0 还没有出来。那其实这个事情已经推迟，算是有2个月了。这是一个好事情啊。好事情的消息就告诉你，诸位一定要准备好。一旦它发布出来之后，我们就立即通过 Spark Core 和 Spark Streaming 的角度，让更多的朋友成为 Spark Contributor。那你转过来，你再去看一下这个 Hadoop 啊。诸位觉得 Hadoop 过去1年多的时间，你认为有没有实质性的发展？就假设说你在使用 Hadoop 的话，你应该知道没有，对吧？所以诸位真的一定要珍惜这个时间，因为任何一个技术它都有自己的一个黄金的生命周期。我是指技术发展本身啊，应用可能说有一个很长很长的时间，但是就是你成为高手或者说技术明星的角度而言，它都有一个黄金的生命周期啊。反正我一再强调我的观点， 2.0 将是你最大的机会。你不要告诉我一点啊，我觉得你不要告诉我一点，你说我搞这个大数据 Spark 纯粹就是为了研究技术啊。这个天才可以这样，但是我觉得天才以外的人，你应该主要考虑的是变现的能力啊。我告诉你，这个肯定是实际情况。天才以外的人，你主要考虑的是技术变现的能力。一切不可以折现的技术，都会被时光所淘汰掉。如果说你说我就是迷恋技术，那你怎么不去研究 Linux 内核呢？你去研究 Linux 内核也够你研究几年了吧，对吧？而且那么多的平台在 Linux 内核上，或者说你怎么不去研究 JVM 虚拟机呢？我是告诉你这个实际情况，你不要认为变现这件事情是一个多么庸俗的东西。你必须明白，变现是一种比技术本身要求能力更高的一种能力。你之所以感觉有时候你不太乐意去谈这个事情，根本原因在于你不敢正视自己无法驾驭团队、无法驾驭市场这样的一个事情，而只会通过说我就是一个技术人员，技术就在这里，我就在这里，
寻求的一种自我心理安慰而已啊。这个肯定是一个实际情况。你要知道，你能够变现，比你仅仅做技术会更有动力、更有斗志。最重要的是要求更高。变现这件事情是比对技术本身学习要求更高的一种能力，对不对？首先你的技术肯定要很好嘛，首先你的技术一定是要很好的。你不要认为我变现了我就可以不讲技术，你就是个搞技术的，你说你技术不好，你怎么弄啊？我以前有个同学啊，我就跟你分享一下这故事啊。我有个同学，他是搞嵌入式开发的，Linux基本上方方面面，我觉得是精通的地步啊，我觉得是精通的地步。那08年前后的样子，我跟他说，你去搞安卓吧，反正你 Linux 那时候做的这么厉害嘛，让他去搞安卓。他那时候他就说，我想活在 Linux 内核的世界里，我想不断的和硬件打交道。那反正我跟他说了这个安卓的这种时代的这种机遇嘛。然后2012年前后的样子吧，他跟我说，他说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好像冥冥中注定他现在搞安卓了，因为他是搞内核的嘛，搞Linux内核，他搞安卓了就很容易了。那这个是2012年前后他跟我说的事情啊。2014年的时候，对，就是这一年，他在朋友圈发了一个感叹，一切不能折现的技术都是耍流氓。我在想，年轻人，你终于醒悟了。OK， 你自己想一想，你觉得我08年的时候，我告诉他你要搞安卓，如果说那时候他做了安卓，他影不影响他对 Linux 内核的研究啊？那肯定不影响嘛，只能说更好的去运用他对 Linux 内核研究的成果，对吧？对不对？所以我那时候我就觉得很奇怪，我说你一个把 Linux 内核搞得这么精通的一个人，你这个时候不去搞安卓，有点太可惜了。反正他有才华嘛，有才华的人就有点调调嘛，不听我的。去年结婚了，这个反正不太怎么好嘛。当然这个不太怎么好，看与谁相比较了。所以我的观点是，如果你不是天才，你为了最快速的发展你的技术，你就要以挣钱为导向。我的观点很明确。那你可以有其他的想法，你说我就是迷恋技术之类的，你怎么不去迷恋那个诺基亚的塞班系统呢？诺基亚的塞班系统还是很复杂的。我以前看见一些孩子开发塞班的一个应用程序，哇，什么都需要自己去写啊。所以诸位要抓住机会啊，把你的技术变成现金，是对你的技术要求更高，对你的综合素质要求更高，对你的心理也要求更高。2.0 是你必须抓住的机会，你不抓住2.0的机会，你以后就老老实实的在一个公司做一个 Spark 资深工程师吧。我跟你说，你可能不服气啊，但是你是逃不掉的。
你能逃掉？你觉得美国的那群人天天不断的开创新的领域，不断的搞框架，框架就是框住你的，技术方面框住你，你的轨迹方面如果框不住你的话，公司怎么统治你啊？所以想一想，技术怎么能变成钱？能变成钱的人，肯定是一个比你能力更强、素质更高的人。你要直面这个真相，因为真相才能使你自由。好，那我们这个9月1日推出的这 Spark 蘑菇云行动，我觉得对大家应该是非常非常有价值。这个内容大家看过很多次了。这边也有具体的时间上面的规划，报名的话就直接转到我支付宝账号18610086859，或者说扫描这个微信支付的2维码。这是一个绝对直接能变现的课程，大数据 Spark 蘑菇云行动。天幕问了一点，我就跟你多谈一下，虽然调音师已经在门口等很久了。2.0 是唯一的机会，每个技术都有自己的生长周期，以后基本上没什么机会了，因为它那个变化，它有个 DNA， 你知道吗？它现在把引擎逐渐的去优化的机制，你觉得它还能怎么搞啊？它除非表面看上去就是变得很庞大而已，也就弄更多的这种 library 里面弄更多的算法而已。OK， 所以我个人呢，强烈推荐大家加入大数据 Spark 蘑菇云行动，一定是全世界最能变现的 Spark 课程。好，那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最后呢，大家想关注这个课程的话，可以访问我们的微信公众账号，也可以访问这个我的新浪微博，当然这是微博的2维码。好，非常感谢大家，谢谢。